啊，这个是我的女儿雪姨，因为在 MCO 期间呢，没有得出外做运动，所以她就选择在家里做运动。这样呢，不小心就敲到了她的脸部，她跌下去就敲到她脸部。总之，她一起来的时候呢，我们就看到她有血了，嘴巴出血了啦。这样问她。敲到哪里？他说完，他也不知道。总之，他是整个脸很痛，很痛，那么嘴唇也肿上来了。说、so, 我看到他出血呢，我就给他用阿泰擦在他的伤口那边。他就说还是很痛。这样我说你唯一这么夜了，你也唯一能够做 HO 罢了。所以那时候是晚上9点多，那么他就做 HO 了，做到天亮，早上6点多起来。他很痛，所以就很难吃东西呀，所以就只是喝 CWP，跟查 Lyspa，然后他就去做工了，因为他做银行嘛，他还是有做工，所以他就去做工。到晚上回来，啊，不是晚上，应该是中午吧，中午3、4点这样啊，他回来了，就再给他查一次 Lyspa 跟喝 CWP，那之后呢，晚上他就不愿意查，因为他说他接受不了 Lyspa 的味道，所以就没有查，只是纯粹做 HO 罢了。每一天晚上做到天亮，在短短的5天里面呢，就看到他消肿，消肿了，然后那个伤口也开始复愈合了，也开始复原了哦，这样就5天呐。然后完全好到完呢，1个礼拜左右就好到完了。